校出来的都没有来的，有谁来了？嘘，出去再说。哎，等一下，等一下！哎呀，你要上哪去啊？孩子的事上点心呐，交代你事别忘了啊！哼，你们来也不说带条鱼，堵堵你师娘的嘴啊！说吧，又有什么事儿？偷旅的那帮人有消息了，赃物就藏在村里。我觉得现在就得去，早抓保险。你让师傅定，师傅也得这样定。人呢？站那干嘛？把垃圾给我倒了。哦，我去。师傅，要不要抓？消息准吗？十有八九。这样，你们先去探探动静，我再去问问居里的意思。数额太大，得有把握才能动。师傅，我的事儿你跟他说了吗？你也说了，是你的事儿，你得自己说呀。你怎么和我一样没出息？你不是我师傅吗？怎么说话呢？师傅，我的意思是，就他那个性格，我要跟他说了，他不答应，这不好收场吗？那就憋着别说。大家都是同事，如果搞不好，以后怎么相处啊？这你情我愿的事儿，我又没什么经验，你让我怎么替你说？2楼西北角202，里面住了4个人，但不一定都在，不排除有盗片。带头的那个人特别瘦，脸上有疤，消息就这么多。待会儿看情况吧，主要是摸底，不一定抓人。王八蛋，还敢贩毒！走。这假人参粉是这个味道吗？假中医，包治百病，是个骗子。你找的那个人行不行啊？上次也是他给的消息吧？说吃货车线的他也收，收个鬼！我要是再信他，我别干这行了。我们俩可能不太合适。啊？我觉得啊，跟你没关系，是我的问题。跟你离没离过婚也，我和你不一样，我没什么想法。说白了，我就是这么一个慢性子的人，也没什么追求，更不想去赌什么夜大。就一个外地人，你知道吗？我没想好以后是不是还要再回老家去，包括性格。其实我觉得主要就是你是想说分手是不是？是不是？行，知道了。
图你老幺去。我又不是说今天要走，我肯定会干完这个月。李红旗，你看着我，说实话。家里表哥有路子，能带我。能发财。能发财。戒了。什么意思啊？穷连烟都抽不起了？也不是，最近总咳嗽，趁着上个月感冒，捎带着就戒了。你戒多少钱啊？我妈说，这世上啊，甭管谁跟谁，你品吧，人和人就4种关系：报恩的、报仇的、要债的、还债的。我和我老婆，我就是还债的。那我呢？报仇的？那肯定不是。你不在这4种里面，算是第5种。第5种是哪种啊？许愿的。那我先走了。烟以后就戒了吧，对自己好点。哎，大爷，您看看这俩人，您认识吗？在这住过吗？不认识。哦，哎，二位姑娘，这俩人你们见过吗？没见过，没见过吗？没见过。哦。哎，阿姨，打扰您，您认识这俩人吗？不认识。是比咱北方的虫吃的好还是咋的嘞？就昨天咱们宿舍来了只蜘蛛，那大一个，我的妈呀，比那大多不多？还有蚊都比前面要特。哦，
还有小偷！你要踩最眼看着小偷，你妈呢？那啥不非得做啊？不喝不会放心。哎，姑娘，姑娘，听你们口音，站西人是吧？啊，我大原的。你有什么事儿呢？我找人，两个亲人，以前也在这儿干过，你帮我看看你们认识吗？不认识。那个，那这个呢？这个你们知道吗？就是有什么传销组织找过你们，然后让你们帮着卖，或者谁在卖这个？尤其是咱们大原的站西的老乡。都没有。哎，咱们都是老乡，我能去你们宿舍看一眼吗？绝对不可能。别老乡给的，老乡。打搅各位啊，我就是找人啊。这俩人啊，姐儿俩，左边这是姐姐，叫姚桂兰，啊，右边这个妹妹叫方慧。姐姐呢话比较多，咋咋呼呼、神神叨叨的，啊，妹妹叫方慧，话不多，也不太爱笑。原来在这个服装城干过，他们也住这儿，你们有印象吗？没有。我听说这个以前药厂啊，还有这个电子厂，还有服装城的，咱们站西的老乡都住这栋楼是吧？现在大多都是厂工，服装城的早就搬走了，有钱的谁还住这儿呀？就是，你说的呀，那是以前了。现在琵琶的那个厂，人都有自己宿舍了，也不在这住了。也不全是站西人，隔壁都是湖北人。哎，干谁让你和寡姨夫了？不是，你别紧张，我不是坏人，我就问一下，这是谁的呀？住进来在这放着，谁知道搁哪来的？我们都给他抹布使了。人走了，哎，你们这儿就不登记不留个底吗？我们要休息了，东西还你，你走吧。抓贼啊，就俩字儿，经验，跟开车一样。你开够了10万公里，罚单就少了。反正花姐说了，你就待不到1个月，让我别不好意思，一定要多学多问。你就教我点真功夫吧。昨天服装城经理打电话的时候，我正要吃药，打完以后，我吃了吗？你吃没吃？我吃没吃啊？不知道啊。我带了25颗药出来，昨天来看这穿灰衣服的，只看背影就能确认，这是文正二吗？你看手一直在兜里边，兜里边不是钱就是镊子，目标是谁？你告诉我目标是谁？戴金链的女人。对。看，动手了吧？要动手了吧？还看追啊！
请问一下，这个院子除了这个门以外，还有没有什么后门、侧门什么的？只有这个门，怎么了？那有没有什么矮一点的墙能翻出去的？我们这儿的楼都这么高，怎么翻啊？厕所呢？厕所在哪？有没有窗户能跳出去？这都是防护栏，你自己看。你们要干什么啊？我们是警察，抓小偷呢。谢谢啊。哪来的车呀？借的，我待会儿还得给人还回去。进这院子里就消失了，我找去，你在门口守着。行了，别折腾了，这么多房间，你脸都没看清楚，你不是也听见了吗？这儿就这么一个出口，守株待兔。The money has been stolen from my wife's bag. Hold on. Slowly. Yeah, I have $20,000 in my bag, and we just got stolen. What should we do now? It's $20,000. 华姐，稍等，这回热闹，大概意思是说人家丢了外汇了 ，dollar。Don't worry， 哎，换衣服了，来靠啊！是他吗？咱俩往那儿一守，这单位里边的人都看咱们，就他出来，头都快扎胸里边了。这身新行头也是偷的吧？罪加一等啊！哎，疼！谁？领导，什么指示？老外。好，我知道了。怎么了？火车站俩老外丢了2万块钱外币，是来参加贸易博览会的。也是现金。是不是跟之前那几个案子作案手法一样？我吃药了。今天没吃。刚说着呢，他动手了。那昨天呢？1天没吃，没事了。不行，2合1吧。走。就在这里啊！当时警察过来问的时候，那2个老外很肯定，他说他们东西就在那儿丢的。那个女的好像还说，她感觉到有人拽她钱包了，就在那儿。因为现场人特别多，也特别乱，有个病人还在哮喘，所有人都在看那个病人，没人注意那2个老外。那个病人除了哮喘以外，有别的什么症状吗？他就是喘不上来气儿，躺在那儿，看着挺吓人的。有鸟飞过吗？鸽子什么的？哎，好像还真有。我也说，怎么我天天在这卖地图，怎么平时没见着有鸟，今天还这么多，而且是白色的。那就是有人故意而为之。谢谢。领导，那个哮喘病人是哪个医生救的呀？站务员给我打的电话，说有个急性发作的病人，我下去的时候已经有哮鸣音了，呼气性呼吸困难，还有胸闷跟咳嗽，但不是心衰，也没有慢阻，有既往的过敏史，是典型的哮喘。用了药之后呢，稳定了，让人送到铁路医院。我听说那人是个外国人救起来的。对，这个外国人只会简单的急救，但是对哮喘没有办法，只能用药。有人能帮帮忙吗？小亚，怎么了？好，我擦的。有人能帮帮忙吗？Hey, Wait, are you okay?
I think he have an asthma. You have any medicine? You don't have any medicine. Call the ambulance right now. Okay. Fast. Gonna be alright. Please go away from here. You're gonna be alright. Yeah, try to breathe slowly. Gonna be alright. 钱包就是那个售货员。广场围观的人特别多吧？当时人特别多，我也是挤进去的。喂，好。只要不是扣我工资，都可以说。阿志在铁路医院那边说，病人确实是哮喘。行，那你去查查，看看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哮喘，粉尘还是味道？好。哎呦，我这卫校毕业以后就一直在这儿了。除了实习一直在这儿。我说句实话，我要是你们领导，我不会把你安排在这儿，至少安排在市医院。屈才了。还有什么其他的问题要问吗？跟案情有关的？跟爱情有关的我没有。跟案情？啊，对不起。我说句实话啊，谁也不愿意在广场来来去溜达，还得调查案子，都是领导逼的。等我想起来有什么细节要问你的，我就再来，你别嫌我烦啊。黑了，哎呦，我去，你是吃了什么药吗？站起来。面朝我，看着我，双手平举，平视我。平视你。照一下眼睛啊。放下吧，一过性眩晕。公费免费开药不能乱吃，有的时候想起来就吃和忘了不吃一样麻烦。我就说屈才了吧，你看你，善于观察细节，总结细节，了不起。马虎大夫我见多了，你不一样，记忆力好，敏感。你这样的人啊，就不该当大夫。你什么意思？我师傅说，这世界上有种人，无论做哪一行都能做得特别好。你就是这样，360行，行行都能做成人上人。无论是当警察，还是贼。哼，开个玩笑。行吧，等下次我想到能把你逗笑的笑话，我就再来。走了。医生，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太累了还是怎么了，就是胸口这老发闷，我怕哮喘犯了，就来看看。是什么导致你哮喘？以前我也不清楚，我还以为只是花粉过敏，但是后来一次比一次严重。我到医院检查过才知道，我对很多东西过敏，比如说羽毛啊。喂，我需要点东西。知道了，什么时候要？
怎么了？什么？难受。宝宝 ，Are you okay? You have any medicine? Call the ambulance right now. Okay. Guys, hey, please be away from him. Let him breathe. Yeah, relax, relax.人家在屋里呢，你要是透视眼，就能看得见。你是觉得我喜欢上那女大夫了呗？媳妇一直找不着，也正常。我俩要真有事儿，也看不出来，你信吗？我不信，为什么？男女之间啊，它有一种信号，一种感觉，啊，我俩喜不喜欢，外人肯定是看不出来的，尤其是像你这种连女孩手都不敢抓的人。我怎么不敢抓？我初吻都没了。那你厉害啊！你有没有跟我没关系，我要跟你说这个是要说什么呢？人与人之间的信息相通很重要，啊，贼也是这样。他们的秘密只会告诉自己人，他不会跟你说。你懂我意思吗？那咱们就得把所有的贼一个一个问一遍，问谁认识那会儿买卖器官的。人凭什么告诉你啊？人家也有江湖道义，你不能明问，得按着来。本地人还是得找本地人。本地人我就本地人，你没用，找红旗哥。鹏哥，小李哥，借30块钱呗。20也行。不用还了，走。他就天天这么晃悠着，家里没个人吗？有个老妈，在广场卖茶叶蛋，80多岁了还得养人。恭喜發財，安全第一。生意怎么样啊，师傅？能赚钱吗？看你怎么算账了。发不了财，吃饱饭没问题。这儿的房租可不便宜，有压力吗？坦白的说，以前的利润更大一点。打开后盖，拧个螺丝就敢要你80块。现在嘛，赚的这是个辛苦钱。我看这人来人往的，
都是赶火车，修表的应该不多吧？吃不了肉，喝口汤嘛。我这个年纪，除了靠手吃饭，还能靠什么呀？您一直修表吗？以前在环球手表厂上班，后来效益越来越差，干脆办个并队，自己开铺子，也自在。我们好像见过面。有吗？有。永泰小区门口，咱俩擦肩而过。您昨天穿了一个灰色西装、灰衬衫，您好像喜欢灰色。记得够细的，像是个读书人。哎呦呦呦！正好啊，我上那边也找人去了。我有俩朋友，也在那边住过。你们是街坊，您帮我看看，您见过他们吗？两个都没见过。您看照片啊，跟别人不太一样，是不是老看手表啊？眼睛都斜了。哎，这个都是街里街坊的，然后您帮我多留意，如果看见他们俩，您跟我说一声。好表好在哪儿？好在设计。你看那些新款的电子表花里胡哨的，就是不如老表看着舒服。相处久了，就舍不得了吧？人也一样。我一定帮你留意。多谢。怎么称呼啊？您叫我小郭就行。走了。拜拜。说，鹏哥，红旗哥约了你想见的人吃晚饭，那就直接地铁站见吧。鹏哥，有鹦鹉的那个修表店，你还有印象吗？记得。你让红旗哥啊去查查这老板，查他什么呀？工商税务、房租、水电，看看他是不是每天都开门。他有问题。广场上的鸟食，他店里都有。哎，李大夫。哟，不穿白大褂也挺漂亮。他为什么总不笑呢？你下台阶的时候自己会笑吗？你说他会不会也是生病？